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镜子，又见面了。今天我们来做一只简单又可爱的仓鼠。白色圆球稍微搓成椭圆，大概在中间偏上的位置按压一下，用细节棒把仓鼠的手按压出来，用指腹抹平调整，加上眼睛，压出嘴巴的位置，做出耳朵。粉色修饰一下耳朵和鼻子还有嘴巴。接下来我们给它做一颗瓜子，用一点点黄色、棕色与白色进行混合，在手心搓出瓜子的形状，黑色修饰一下，那么它的瓜子就做好了。最后加上粉色的小爪子和角角，眼睛涂上亮油，加上腮红，就做好了。是不是很可爱？关键做法也很简单，赶紧试一试吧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给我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吧，谢谢大家。